我们家里都是有家训的。我能找这样身材的老板娘吗？你得对我负责任，那是我的初吻。 微微，让我们结成一条永不断开的共驾箭吧！你说你喜欢陈孝正，开玩笑的。哎，你等等我啊！你他妈还要为陈孝正流多少眼泪，受多少委屈啊！就是被你嫌弃，这什么事情都是有两面的，爱情也一样。